你爹娘呸！我踢你！不懂就问，双胞胎是不是一天不打架就浑身难受？我们来看看这哥俩又因为啥干起来的吧。这个短裤行，这短裤行不行吧？颜色特别值啊！这布料啊，这行，你看这行不行？这个短裤好不好看，兄弟们？这个布是高刻度的，用面料，对，看看，还做了是吧？还做了波动处理，波动处理，他卖100，什么这些？可以吧，兄弟们？他抽的啊，你不太抽皮料，你不用系皮带，你直接抽直接抽。啊，对对，A few moments later， 现在我要现在哪里点一个一，天天疯狂点一个一，我都好了。我拿一个这么一个钉，大人，你吃啊？你点了一，我也没多少钱一，我吃。你要点一个一，我俩点一个。你那那玩意胸累不累？我那兄弟胸累不累？是吧？我那口都白练了，白干了，我都白干了。我干了，点他都白点了吧？对不对？点的亏我滴。官方赶紧封号，大人哥拿一个过来。这官方是说不叫的。官方赶紧封号，你不没理由不封。出来，里面这个细的是，这个不是的。官方赶紧封号，官方。这辈子都没听过这种要求，我们来看看大洋哥到底又在搞什么名堂。卖牙膏也没用。我操，没用，我操，好家伙，兄弟们，这是好家伙，50。这个，妈，你们来，来，一屋屋凑合啥来嘛？他们来，别以为我们进了厕所来。来了，卖了呀，卖了。98.4，今天小杨哥上次一下子3万单没货了，两个月都没卖，今天又有货了。海洋直播两个兄弟售价非常火，2只、3只、4只，再来两个。杨叔，今天小杨哥99.9上车，不能这样干，可能这么一会枣子加香蕉，要不兄弟们行不行？兄弟们，枣子加香蕉，那再混上这个叫什么飞一万的枣子加香蕉干啥呀？枣子在加上干啥？你去那边可以搜索一下香蕉加枣子什么味儿。当李炮儿来三只羊之前，开干！我拍的就是真实。来到三只羊之后，马丁，这个是古龙香水的一种啊洗发露。和沐浴露，我亲自用的，真的，你洗完之后，你身上有股很香的香水味。哎呀，夏天容易出汗。给你看小哥的气色啊，49一瓶，一瓶就要49，一瓶49块，都是那个叫什么古龙香，古龙香，真的非常香，洗完了皮肤啊，衣服、头发、衣服那种古龙香水味。再给你一瓶，沐浴露，再给你一瓶沐浴露，再给你一个洁面的。啊，也是马丁的前面的两瓶沐浴露，两瓶沐浴露，一瓶日常价49，啊，双方旗舰店，两个直播间，这么多，69.9上车，现在还容易出汗，是吧？那我也看透啊，你用完这个，你试一下，感受一下。他们的卖点就是古龙香，看了，中间都油，看没有？辣椒油啊，看，木油。花落水流。都说长嫂如母，小杨哥仗着有嫂子撑腰，都快把大杨哥玩坏了。这边强烈建议把小杨哥的演技纳入北影教材。没想到在带货马克笔时，小杨哥一个举动直接把大杨哥坑哭了。兄弟们，这我两个儿子，我都给他们用这个。画在身上好擦掉，画在别的地方挂上，不帮你抢60个颜色。看没？看完了，你先行了，你先上，看过了吧？买马克笔。这个三。再看一下附着力，这也是马克笔吧？这普通的，看啊，好，能看得到吗？红色啊，看是不是红色？红色吧，也是。哇，哦，这个很清楚。我家儿子，我给他用鸡蛋上面做画，石头上面画画，来，鸡蛋上面画画，石头上面画画，这嘴哥，光上面可以画，光上面可以画，普通的笔，这个红色，看普通的，看不见了，但是这款马克笔，弄多多的。那么他们截图看多少钱？
109，64，104，109，102，也是64。再给你来三个，这什么形态啊？就是你可以照这个图，可以撕下来。三米，我刚撕下来。干什么？今天在小杨哥直播间这么多，49万要上车。我给你换一个，我给你换一个，给你换一个。这个就叫专业。把老虎。别吃吃，哎，闭上眼睛，眼睛闭上。这他妈，他画了只老虎，他虎王是挺像啊，他画了一个，这什么？你没涂，没涂干净。我说他司机，司机，他司机。我是看我脸上是黑的，我跟你讲，我如果看我脸上是黑的，我就让你。有请武王给皮肉展示一下才艺。Can you feel it? Can you feel it? Some rockstars. 哥哥，我想买青蛙耳朵牙刷，一只不够给两只，两只不够给三只，三只四只五只，到手一共多少？到手一共有七只，七只儿童的，到手一共有八只，八只儿童的牙刷，9.99上车。第二个是什么？哥哥，我想买。80，9.98青蛙牙刷，他是买5块钱一只儿童牙刷，能私密发货吗，兄弟？这个不用私密，这玩意不用私密的啊。对，这玩意私密干啥？这玩意我私密它干啥呀？这个是筋膜枪，它是不用私密的，防水吗？我说这个，兄弟。这玩意它，你要它防水干啥呀？你怕水滴在里面去了吗？兄弟？他漏把水漏进去了吗？我怕把水按摩头你怕喝水的时候喷到那边去？机车女神皮佑和小杨哥一起带货筋膜枪，总感觉哪里怪怪的，没想到最后还是被小杨哥带偏了。有粉色也有黑色，来黑色来，小小可爱啊，很可爱。筋膜枪看不见它的动好，看得见吗？通过这个按摩头，筋膜的高频率震动刺激到目标肌肉群的神经肌肉。还有这个头对不对？做得好。这个属于那种小右右，这个要哦，老婆，这是吗？这个头它也是放松肌肉的啊，放松小组织肌肉的。对呀，对呀。他们在店里面卖200多块钱，是不可。Smoke筋膜枪，重量非常轻，非常小巧，拿着也不累，因为它这个很有质感。它是磨砂的，它是做的磨砂工艺。小巧玲珑，随便带，一带高铁。还有四个这个头的，都是你自己选。小杨哥直播间又打电瓶啊，69上车就上来了。